你有久咳不愈的烦恼吗？几乎每天看诊的时候，都会遇到感冒或肺炎引起长期咳嗽的患者。他们总是抱怨，每当觉得喉咙痒、喉咙或胸部卡痰的时候，就想要咳嗽。有些人吹到风或吹到冷气会咳得比较厉害，有些人则是讲话讲多了就会想咳嗽。这里是太医中医的养生频道。这些病患通常有体质上的缺损，不然就是有呼吸系统的问题，例如气喘、鼻过敏、支气管过敏等病史。另外有些病患比较麻烦，因为他的肠胃系统也不好，例如罹患胃食道逆流。因为同时有2个系统的问题，治疗起来稍微会复杂一点，所以需要久一点的疗程。中医治疗咳嗽的效果很好，怎么说呢？大家还记得新冠肺炎大流行的时候，有一款非常有效的中药，就是清冠1号，对吧？清冠1号的发明人苏一章教授，刚好也是我的老师。这个清冠1号不仅造福国人，也外销国际，治愈了上百万甚至上千万条人命。所以苏教授因此获得了国家颁发的杰出科技贡献奖。这么严重而且影响全世界的疾病，都可以让这个仅仅由10种中药组成的清冠1号给治好。那么我们不需要高深的学问，只要用一般的常理就能推断，咳嗽这个不是很严重的疾病，当然可以用中医把它治好咯。咳嗽这个问题，中医认为基本上属于肺气虚。如果想要保护肺脏、提升肺气，建议大家可以常练一个动作，叫做左右开弓4射雕。经由一手推掌、一手拉弓的扩胸运动，可以提升肺部的功能，有助于心肺气血的通畅，达到提升免疫的效用。有兴趣学习的朋友，可以到我的频道搜寻左右开弓4射雕，就可以找到教学影片了。喜欢我的影片吗？请订阅、按赞并分享给你的朋友。有任何问题，请在底下留言，我会亲自回复。拜拜，下次见。